罕见老照片，站着的霍金，18岁的玛丽莲，运往纽约的自由女神像。罕见老照片，站着的霍金，18岁的玛丽莲，运往纽约的自由女神像。说到这些人或者是事情，大家也都是有一些了解的，而这些人曾经的一些罕见老照片也是非常的珍贵的。比如说这张照片就是霍金还站着的时候，对于霍金的印象大多数人都知道，但他都是坐在轮椅上的，都要忘记他曾经其实也是可以站着的吧。这就是23岁时霍金站着的照片，这张是18岁的玛丽莲梦露的照片。这真的是一代又一代人的女神。那可惜的是这位女神在很年轻的时候就去世了，也是非常的遗憾的。而18岁的她真的是非常的优雅的，真的很美。标签：霍金老照片，纽约，玛丽莲，自由女神像。这是由巴黎运往纽约的自由女神像。我们都知道自由女神像是美国第一个标志性的建筑物吧。